的歌，都爱的歌，笑着唱着 FM SHE 给你快乐。各位听众，欢迎收听 FM SHE。现在由我们晨间新闻三主播任嘉轩、陈嘉桦、田馥甄共同为您播报新闻。国际消息重点：国际物价，包括原油、金属、农作物等，因为供应减少、需求增加而持续上扬，将连带影响民生物价持续飙涨。地球新闻。世界各地的科学家一致认为，减少二氧化碳的排放量即可减缓全球暖化的现象。更有科学家大胆的预测，地球资源将在百年内被人类耗尽，因此人类移居火星的可能性被视为当务之急的研究目标。插播一则新闻，由于连日豪大雨导致部分沿海公路地带土石松软，险象环生，请路过出口的行人车辆特别注意安全。在连续几则让人烦恼的新闻之后，接下来绝对是一则好消息，亚洲女子天团 S.H.E 又要推出他们的全新专辑《我的电台》，相信各位听众已经迫不及待想要抢先收听了。接下来就为大家送上这首歌《我爱烦恼》，希望各位听众听了歌之后，所有的烦恼都可以一了百了。